以后你会一直从事演员这个职业吗？还是想感受一下生活？有可能重新做回翻译吗？当然是继续做演员。其实您的这个问题，我之前也考虑过。从事这个职业时间越长，我越能从中感受到乐趣和成就感，发自内心喜欢上这个职业，所以。 我会坚持下去的。既然你选择坚持这个职业，想要成为一个职业的演员，那你不觉得你今天这样的做法很不专业吗？我只是害怕，因为外界的因素影响自己拍戏的状态，防患于未然。一名合格的演员。 在塑造人物时，心里应该只有这个角色，甚至把自己变成那个人，周围一切对他来说产生不了任何的影响。而对于我们演员来说，能遇到好的剧本、好的角色，是一件非常幸运的事情，值得珍惜。我们不应该有任何理由去拒绝他，永远要记住，戏比天大。 谢谢你，穆老师。您的话对我很有启发。有启发就好，毕竟这是我们毕生的事业，理应珍惜。沈姐，我决定接《梁祝》这部戏了。为什么？啊？不是，我之前就说过了。 你不要有任何的心理负担，只要你不想接这部戏，我就会帮你解决所有问题的。你没必要委屈自己啊，沈姐，我就知道你最宠我了，谢谢你这么包容我。但我真的想明白了，既然我决定要做一名专业的演员，那就要把戏看得最重要，而不是被一些个人原因所打扰，那就太不专业了。 认为太傅这个角色最大的魅力是什么？而作为明威本人，你是否被这个角色所打动呢？太傅确实是一个立明华公主，乃至我本人都非常喜欢的一个角色。编剧所塑造的这个人物，可以称得上“完美”二字。哦，这两个字的评价真的很高了。是是好了，停着别看了，那菜都凉了。 嗯。一生是波澜壮阔，舍弃自我。他的外在气宇轩昂，玉树临风；内在富有诗书，超凡绝伦。他虽然没能和明华公主在一起，但他爱了她一生，一直默默守护着她，为她做了许多的事情。 却有一个人孤独凄凉。我想，太傅这样的男人，如果配不上“完美”二字，恐怕也没有人能配得上。那跟影帝穆廷洲相比呢？太傅和穆廷洲不是一个人，并没有可比性。但我不得不承认的是，影帝的演技精湛，为我们所有人。 塑造了一个完美的太傅。他是在夸我，还是在骂我呀？嗯，我觉得就是你想的那意思。 我听说你又要和明威合作一部新戏了，这个是剧本吗？嗯。他之前不是亲口说不会再跟你有任何交集和瓜葛了吗？怎么没过几个月他就变了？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 和别人无关。